这里下什么这么大雨，干啥去啊？喝酒，他们下雨也等不了你。我去。夜涼漸冷心似水。没听过吗？吃饭是为了身体，喝酒是为了灵魂，喝醉是对酒的基本尊重。这俗话说得好，出门在外多喝酒，你少吃菜，干。哎，浪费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氣，如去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棋如居。来了，老弟。我讲了。轉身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。知道嗎？經常喝酒的人只有一個下場。啥下场啊？開心、快樂、得勁兒。